近期，为提高首都吸引力，吸引更多游客前来首都旅游，河内旅游局开辟了一条以南升龙、河内遗产之路为主题的旅游线路，在八位县绵村开设了社区旅游目的地。河内旅游局还促进与各省市的合作，开发具有互补性的跨省旅游产品，包括河内河南民平信仰文化旅游线路、河内山罗、河内老街莱州的旅游线路，研究开发红河沿岸旅游线路等。首都旅游产业不仅确立了国家主要旅游中心的地位，也彰显出了其在地区乃至世界的地位、形象和品牌。许多国际旅行社、组织、企业和专家选择河内作为地区和世界旅游文化奖项的候选城市。世界旅游组织将河内提名为2024年亚洲领先城市度假目的地和2024年亚洲领先城市目的地。世界领先的在线旅游平台猫头鹰将河内市评为2024年世界领先目的地和2024年世界最具吸引力的美食目的地。